你能不能告诉我，盛壮对你到底意味着什么？梦幻般浪漫，迷途难返，烟花般绚烂，原地打转，别什么心意，为什么所乱，一颗心不安，缱绻辗转，星星和遗憾，星星点点，才推波助澜，骄傲满满，也曾经沧海，也曾经温暖，一双手点燃，推杯换盏。我的梦璀璨如星空，藏身在茫茫人海中，怀抱中如果我们真的不能做好朋友，至少可以坦荡做对手。对手的意义只有一个，赢。星星和遗憾，星星点点，你觉得我能赢小五是吗？他不配做我的对手。骄傲，你把眼睛睁开，你看看现实。曾经沧海，也曾经温暖，一双手点燃，不会这么轻易推杯换盏，我会一直抗争到底。我的梦璀璨如朗朗星空，藏身在茫茫人海中，怀抱着四处平凡的信仰，在一条少有人走的路上。美是什么？时尚是什么？盛装最核心的价值是什么？我们不仅要懂得抵达美，更要敢于捍卫美。最初平凡的信仰，在一条少有人走的路上。